you're sad, you know I'd never desert ya. You were my angel, my beautiful doll. We spiraled high on a gust of love, and I knew right from the start nothing could tear us apart. Till the day you broke my heart, now it's too little too late. Ooh, ooh, of Survival. Play now. Chess friends, how are you? Today I am gonna teach you the strategically rich opening Indian defense. When facing d4, if black replies with the flexible knight f6, white's most challenging continuation is the space gaining c4. When black has a wide variety of options to consider, the king's Indian defense prepares a kingside fumetto with g6 in bishop g7 followed by castle in king's side, in this popular opening, which we cover in another video, prepares to strike against white's center with an eventual d6 and e5, leading to complex double-edged play. In this video we're going to study another way to prepare counterplay with d6 in e5, known as the old Indian defense starting with d6. White's most direct continuation is knight c3, activating the knight while preparing to build a broad center with e4. It's possible for black to shift gears with g6 in bishop g7. Transposing into the king's Indian defense. In the old Indian defense. However, after black strikes in the center with e5, the dark squared bishop typically enters the game from the less active e7 square, preparing the central strike e5 with knight b to d7, as one solid option, but it's worth noting that black can strike in the center immediately with e5, introducing the first important central confrontation in the old Indian. This move order may appear inaccurate, as white can open the d-file with d takes e5, d takes e5 forcing an exchange of有一点像一个洗肉一样的东西，没有烧掉。
你这个不太好处理。对啊，毛这是大肠镜。对，毛这是大肠镜、胃镜跟胰脏镜。大肠镜。刚才。刚才。我是雷拉 ，I'm 雷拉。你还没有购买我的2023年最后一本年历吗？太可惜了吧！里面有收藏我的全裸画面以及各种大尺度的照片哎，而且这将是我最后一本年历哦，赶紧去收藏吧！赶紧点选下方资讯的链接购买，让我陪你2023的每一个月吧！也不要忘记加入会员哦，会员里面会有我拍年历的独。加花絮全部都是没有马赛克的哦。欢迎收看我跟涛宇的频道《爱与雷霆》。这次两个人开场，因为我们要去干大事了。看了我拆除避孕器那次影片的人就知道我们两个人有备孕计划。那我这个人是很在意健康的，虽然汤宇都觉得顺其自然，但我还是觉得不行，因为跟他结婚之前一直吵着家做健康检查，他死不去。这次要生小孩前肯定是要做健康检查。我们找到核心诊所，然后他现在有传那个健康检查给我看，他检查的很详细耶。女性专属就是一定会有那个嘛，乳房摄影跟妇科超音波、薄层抹片、HPV 跟胸腹的 X 光。那我这么健康吗？我们人都会说自己很健康，但没有检查你真的不知道，很多东西都是生病了你才知道哦，原来我有这个东西，有这样子那种感觉。像我之前我不认为我有心脏不好啊，是有一次心脏突然好痛好痛，然后去医院，医生才说哦，我有什么心悸啊，跟二尖瓣膜脱垂啊。那你人生中有做过健康检查吗？就是考驾照的时候，他叫简单的。那什么简单检查？当兵。当兵要健检哦。心电图、看蓝趴、抽血啊。哎呀，捅肛门的。不用了，其他什么？电影看太多了。哦，那是监狱，对不起。那你知道健康检查前三天是不能吃饭的吗？也不是前三天啊，就是它是慢慢缓慢进行的。我有看到那形式的东西，可以吃什么？可以吃什么？对对，核心其实很屌哦，因为健康检查他们有一个核心的客服，他会寄低渣饮食的那个营养包给你。那缓慢进行，那你知道不用了。健检啊，在我说他最，他跟二尖瓣膜脱垂啊。那你人生中有做过健康检查吗？考驾照的时候，他叫简单的。那什么简单检查？当兵。当兵要健检哦。心电图、看蓝趴、抽血啊。哎呀，捅肛门。不用了，其他什么？电影看太多了。哦，那是监狱的。
You know why? Because the LOD is not taking it. 牙龈耍任性，吃美食不尽兴。你需要牙周式双重专护，打喷嚏鼻水流不停，一喷开始阻断过敏反应，欧治鼻舒敏。Taking anything, these guys are going in front. That's really bad. That happens. I don't like that.Anything. These guys are going in front. That's really bad that happens. I don't like that. Yes, GG. It's a damn wave, I don't think it's gonna help. You can argue I overpushed, but everything I'm saying makes a lot of sense. I misplayed. You have to have that LOD tank. I guess I should have pushed it forward. And then these guys cannot go in front of the eggs. That's why elite level 6. And then I sent the peewees in too early. For no reason, that was bad.Yeah, I mean, everything I'm saying makes sense there. Sure. Push while, you can push while also barely holding the level. That's gonna give you more eggs.They just want to get a win, don't they? I'll say 9-8 though. I'll say 9-8. Could go 9-9, honestly. But...Stuff. Nice.
本第一。那你知道健康检查前三天是不能吃饭的吗？也不是前三天啊，就是它是慢慢缓慢进行的。它我有看到那形式的游戏，可以吃什么？可以吃什么？对对，核心其实很屌哦，因为健康检查他们有一个核心的客服，他会寄低渣饮食的那个营养包给你，然后他会告诉你第一天你不能吃什么，不能吃什么，第二天开始不能吃这个喽。对对对，到了最后一天的话，就是完全不能进食。对，流质，然后几点到几点之后不能进水进食这样子，然后会给你泻药啊什么的。让你拉一顿脱肛。哎、其实我觉得身体健康检查最痛苦的真的是泻药，尤其是最后一天都是流质的情况下，我还一直拉，都是水。对啊，清空。好险我很贴心，我帮你准备的都是无痛内视镜，所以我是会睡着那种。哇，我连麻醉没有。哎呀，你没有这个？没有全麻过了。哎、全麻很爽。他会说好，我要打了，然后他就开始进去的时候，你就开始这样，没感觉啊，我就想期待那个感觉出来，就是。然后就睡着了。我那时候好像是第六秒就晕掉了。反正呢，我们就期待一下，这次有很多汤圆的第一次，到时候见。我们这次穿上了医疗，很明显的这种。然后就睡着了。我那时候好像是第六秒就晕掉了。反正呢，我们就期待一下，这次有很多汤圆的第一次，到时候见。我们这次穿上了医疗，很明显的就是我们家人在医院。那我们今天就是来做全身的健康检查。然后原本有一个最特别的项目是原本要给他做的，就是要做一个精子检查。但是因为今天不大能做，因为我们今天有一个睡眠麻醉做大肠镜跟胃镜检查。你们做那个睡眠啊？对对对。然后准备核心餐。他准备一个他们专属的健康。他叫我们三天不吃东西。那我要看看他准备什么东西给我们吃。好，我要去了，拜拜。那我们今天是做健检，那小姐是做一套餐的部分，是有我们的乳房，还有妇科，那我们还有在另外加我们的骨质密度的检查。然后我们等一下先跟核对同意书，先生是做我们的 B 套餐嘛，一样是肠胃镜，然后有胰脏镜检查的，那我一起跟你们核对。这个有假体要写是什么？
对，这个你要帮我写一下。我不知道假奶是固定的还是活动的假期。我不知道。除了胃镜、肠镜，还会检查一个特别的胰脏。对，胰脏库哎。对，所以这可能跟你们稍微解释一下，等一下要干嘛。胃肠镜大家应该比较知道啊。胰脏在哪？你先知不知道？绿色啊，绿色，很没概念哎，你相当没概念。不是吧？这是胃啦。这样是三次吧？没错，是啊，是胰脏。在胃下面。对，在胃的后面。平常为什么不好检查？因为这个是胰脏，前面是胃挡在前面，背后是骨头。哦、所以就被包在中间、啊、所以我们今天到底怎么找？一般的胃镜、肠镜是这样这样，一个从嘴巴，一个从屁股，这大家都知道。但这个头不一样哦，我们会换成一个特别的头，这叫做内视镜的超音波。前面挡胃嘛，我们把这个镜头放到胃里面，紧贴着它找，穿过胃去看。对，穿过胃去看。那你靠越近看，它的解析度越好。所以我们就透过这个原理，才可以发现一些胰脏早期的一些问题。那等一下就是谢振先，加油，加油。现在来检查一下汤宇的阴，就是谢振先，加油，加油。我们现在来检查一下汤宇的阴巴底指数啊，就可以知道他平常说自己很壮，你看他现在故意在那边，应该在故意。我很久没练的最近。来啦，站上去来，看你有多重啊，看你脂肪数哦。这么轻吗？他真的瘦哎、欸，他原本七十哎，他现在六七哎，他平常都是十哎，十公斤啊，照屁哦。平常都不爱说别人，你不来看看他自己。我是女孩子，不要以为仗自己年轻。我怎么才163？那么高？你不是165吗？够给我。开始拉低前十了。15了，直接15了，好像15。哇，我体脂肪超高哎、欸！我三年前体脂肪才22哎、欸。每天运动也要搞。只有乳房是？哦，对啊，我有乳房吗？我你。现在要准备分开进行去做检查了。我想要给他一个任务，就是希望他在麻醉施打进去的时候，帮我喊一个 Are you ready？ 对，错，错。然后看你能喊到几睡着，这样，因为他说他酒量很好。我自己的时候，我都觉得很好玩，因为我都会故意撑着，我睡不着，我不会，我饿。对，对啊，麻醉是大肠镜。对，麻醉是大肠镜、胃镜跟胰脏镜。大肠怎么样？从屁屁啊！好，那我们就分开进行了，加油，拜拜。刚才，从头一杯胃乳，胃乳。哎，对，因为这是可以消气泡的，不用害怕，就当做你是来这边休息。这是检查裤哈，后面有个开口，这个是在屁股的地方哦。是穿这个就好，穿这个就好，哎，衣服。开始紧张了哈，我每次都叫人家不用紧张，我自己躺上去也觉得有点恐怖。对，哎，转过来，转过来，还没有整个侧过来，是是，对，然后等一下会给你咬一个保护牙齿啊，屁股再往后推一点，膝盖尽量弯，靠近肚子，配合好，好，再推一次来喽。对，紧张吗？好紧张哦！你要直接睡着吗？还是你要先胡言乱语一下？有时候不想讲的秘密，现在想讲出来，不用太压抑哦。反正录进去，以后大家都看得到。如果你有喝醉酒，感觉跟我说好不好？康宇，康宇，快上头没？4 2 1你觉得要上头没？有一点感觉，19.3。我问你哦，100-7是多少？93，棒啊，你还很清醒啊。还有问题可以问我吗？那93开根号嘞？我也不知道。开不进，再来一个。256开根号嘞？128。256开根号怎么128？16了。啊，对耶。对哈，你记得今天几月几号吗？11月14。你平常都喝到几点？6点。6点啊？我是夜生活。你是夜生活，所以你现在该睡觉了。现在你睡觉时间，所以我们来睡觉好不好？再帮我算一次100-7，来，
看得出来吗？有听好讲话吗？真的喝不少哎。2000 years later。做梦啊？做什么梦？表演？哪里表演？不记得，不记得，没关系啦，可以再休息一下哦。看吧，他表现非常好。他小时候数学都考120分，对不对？对啊，我应该10秒内就会睡着。你觉得头晕了吗？有，很快。感觉像喝几杯，说一下。2，没有没有那么快，没那么快，你想太多了。那你喝几杯了？你觉得？我喝了一个，喝了一个苹果。好。哎呀，你就盯住没关系。好像算一题数学一模一样啊，170是多少？93。一样厉害，数学都很棒。那93开根号呢？啊！我醒过来，对不对？他有听到我说话吗？有哈、哦。记得今天是几月几号吗？太早了，太快了。怎么样？比较迟。我们是不是？怎么样？这水没好了耶。听到我说话吗？有哈。小心一下哦。很棒。那你量个血压哦，哈。我醒来了，得到一个不好的消息。我一醒来，他就跟我说月经突然来了。我刚刚满心期待，我可能会怀孕。他还有教我要怎么怀，3天做一次就有可能。当那个精子大军满满的在我的子宫里面，就非常高几率有可能会怀孕。那好，那我们现在来试试看核心给的餐点。动咯，等他吃个饭饭，我们再去看报告结果。你看一下，我觉得你们也是好险有来检查呢。先从你一项一项来看啊、哦，先是食道嘛，你这个洞哦，应该是生活。作息有一点不太正常，它比较松啦，比较松有什么缺点？你现在可能年轻没什么感觉，老了就会觉得胃食道逆流，就会胸口闷啦、啊、目前没有明显的被灼伤，但是你这个洞口比较松，生活稍微调整一下哦，没有什么大碍。这个叫做溃疡，但是这个还好吗？这个算是小小的，你这个伤口在这里，胃在过来的那边，小小的溃疡，这吃药就会好了，所以这不是什么大问题。再来，胰脏，胰脏很抽象。体会一下，反正没事啦。这边叫尾巴，这边叫头，所以这边照这个是尾巴，很漂亮。这边有一颗脾脏，